Ma tutto pimato, sì. 此次修葺行宫，全为奠定先主一策。我相信万物便能相顺。你快尝尝，我跟小王爷刚做的，可好吃了。你怎么了？眉头都拧成麻花了。又来催你了。每天都这么画，不累吗？王爷的皮肤细若凝脂，我相信这幅画一定能引领一番新的风潮。本王今天受了气，自然要多画一幅，补偿补偿自己。王爷。王爷莫生气嘛，我这就给王爷汇报班里的最新情况。白公公患有鼻炎，整天都在家里打喷嚏，每天都清水洗脸，最近换了一条茶色毛巾。哦，今天早上他突然下令，白府不准吃面，也不知是何缘由，他就是。陈悠悠。你替本王做一件事。大人，大人，这是御厨做的点心，城主特意差人送过来，说是犒劳大人今日先起。说了吧。哦，对了，你去把陈悠悠叫过来。陈姑娘还没回府。她怎么还没回来？可能是有什么事儿吧。不过大人放心，陈姑娘肯定没跟小王爷在一块儿。哦，回来，把这先拿去热一热。是。